嗨，大家好。那上一堂课呢，我们分享了拍摄之前的构想思维，还有你使用的工具，以及你最后的目的，就是你拍照的用途。那或许大家都有一些经验，你就是在收到漂亮的甜点的时候，你想要拍照留念，但是就是怎么拍都不对，或不知道从何下手。那以下这个单元呢，我就要来分享我收到漂亮的甜点的时候是怎么做拍摄的。首先从需要准备的道具开始说明，我会准备一些封面还有内页都漂亮的杂志，还有一些有颜色的色纸。那这些纸张的选择呢，会是跟甜点的颜色搭配起来和谐的。还有一些桌巾、背景布，颜色单纯的就很漂亮了，因为布本身也会有一些质感的呈现。再来就是鲜花，拍甜点我非常喜欢使用鲜花，因为花可以将甜点衬托得非常可口又美丽。再来就是一些杯盘器皿的选择，那这些杯盘器皿也会选跟甜点颜色互补或是相近的颜色。最后就是反光板，那反光板会准备三种颜色，银色、还有白色跟黑色的选择，用这三种来应付各种不同的拍摄需求。甜点拍摄的概念呢，首先你要知道你甜点最有特色的地方在哪里，哪个角度会比较能够呈现甜点的优点，依照你看到甜点的优点来决定你想要的视角，俯视角或者是45度角的拍摄。那俯视可以拍出整个画面每个东西的配置，45度角呢，就可以拍出甜点侧边的细节，或者是桌面上后面的小物配置，同时也可以创造一种景深，让视觉聚焦在前面。另外还有光线的选择，那只要家里有对外的窗户，直接使用窗户透过的光线做拍摄，其实就是非常的漂亮。那通常甜点的话呢，都会是午后悠哉的气氛，因此甜点我都会使用下午的光线，比较柔和也比较温暖，但这时候会有一点斜逆光的感觉，因为有一点逆光，所以甜点的另外一面就会非常的暗，因此我会补上反光板或是简单的手机补光。那这边可以看到就是银色的反光板靠近甜点跟离开甜点的差别。后面这张就是有补银色的反光板，那这张就是没有补。再来就是摆盘和配色的部分，因为甜点本身造型就已经非常吸引人了，所以尽量让视觉都是聚焦在甜点上，周围搭配物都会是同色系或者是可以衬托甜点的颜色，依照你今天想帮甜点创造的感觉来搭配。周围的小道具呢，就会选择跟甜点有相当关联性的东西，例如甜点使用的原料，或者是颜色和谐的花，颜色和谐好看的杂志，只要一点简单的小道具就可以增加画面的丰富性。那这张照片呢，后面摆了一个红色的电话，整个视觉焦点就在后面。那换上咖啡还有香氛蜡烛这样有关联性的东西，整个画面就和谐许多。再来就是案例示范的部分。首先呢，我今天收到的就是一盒七种颜色的马卡龙礼盒。错误的示范。那今天你手边有什么东西你就摆上去，然后没有经过思考跟配色，就会造成后面可怕的画面。像这张照片，后面有个非常深色抢眼的啤酒瓶，还有前面这个深黄色的花，或者这样子，后面有一个相框深色的，然后前面还有一个杂志的杂货的字。先来跟大家讲解一下这次的光线。那甜点的左边有一个对外窗，洒进来的阳光大概是下午2点到4点之间的斜逆光，因为是斜逆光，所以暗部会有一点暗，所以我补上了一个银色的反光板。
摆盘和配色的部分，我选择粉红色的桌布、粉红色的盘子跟粉红色的鲜花。那会这样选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想要拍摄这盒马卡龙里面偏粉红色跟紫色系的马卡龙。拍摄的时候可以选择使用俯视角的方式做拍摄。那你想要拍摄马卡龙侧面也可以，但是你如果叠得太高，就会拍到后面的东西，因为你的景不够大。所以想要拍侧面，可以从俯视角的角度做拍摄。再来简单的调整一下马卡龙角度，可以增加画面的灵活度。像这张平平的拍摄，跟把它放在上面拍摄，这样的画面感觉都不一样了。那其实要增加画面的丰富性，拆花瓣也是一个很好的方法。把拆下来的花瓣分散在马卡龙的周围，其实就可以创造非常丰富的画面，像这个样子。一些简单有质感的小道具摆在画面中，其实也可以增加一些联想。那你在摆的时候，你要注意一下，像这个香氛蜡烛的角度，这样摆就呈现水平的感觉，整个画面就不协调。我把它转了一个角度，画面看起来就协调许多。再就是这一张，后面那个绿色的枝干，我觉得非常的抢眼，所以我把它摆过来，这样整个画面也非常的协调。还有这一张，你在拍摄的时候，尽量就是不要拍摄到后面的东西，还有摆马卡龙的角度，变化一下，其实画面就会非常的好看。再来就是这个后面的咖啡是一个圆形的东西，所以我选择把它切一个角度，这样看起来你的视觉可以聚焦在马卡龙上面。再来就是简单的一幅画也可以拍。那我今天选择是一个白底跟上面有绿色植栽的一幅画，那你也可以选择一些有质感的海报啊，或是纸等等，这样其实摆上去怎么拍其实都很好看。这张的话，我是想要拍摄全部的马卡龙，但后面这样聚在一起有点乱，所以我选择把它分散，看起来就比较有视觉的动线，而且也不会那么的拥挤，看起来轻松许多。再来就是摆上一些纸张，那摆纸张的位置我有变化了一下，摆在地上，然后窗户一样是2点到4点的阳光。那摆的时候我会注意它配色的感觉，像蓝色我就会配上红色，因为我想要创造一种缤纷的感觉。拍出来的样子大概就像这个样子，还有俯视角的角度，插在花泥上，我会选择在桌子上，然后后面是拉上的白色窗帘。那选择用这个方式拍摄，是因为你一个人这样子控制其实是非常难控制的，所以我才会选择插在花泥上拍，或者是任何可以插的东西都可以。那拍出来感觉大概就是像这个样子，还有这样子，以及后面我有加一点阳光的效果。拍摄咬一口的甜点呢，并且捕捉切面的细节，也可以让甜点看起来很美味可口。其实简单的摆在盘子上，整个画面就非常的好看了。再来就是后置修图的部分啦。那我先来介绍一下我平常所使用的软体 VSCO。按一下右上角，增加你想要增加的照片到你的工作室里面。选择好之后就可以汇入成功了。然后再选择你要的照片，做一个编辑的动作。按进来你会发现下面有许多滤镜，那我会大概按一下，看这张照片适合哪一个滤镜，
其实你往左滑，看到这下排全部都是滤镜，有时候太多你反而很难选择，所以会大概选好一个之后，就开始做一些细节的调整。首先是曝光的部分，这张照片我会选择让它再亮一点点。再来就是对比，对比的话你就拉拉看看哪个数值是觉得最协调的。拉直的话是你画面有歪斜的话，你可以把它转正。那裁剪的部分呢，有很多的尺寸，还有正方形的可以拉大或拉小。X 偏斜就是你画面有水平想要拉回来的话可以拉回来。 Y 偏斜的话就是你通常俯视拍可以用到这个。再来就是锐化，我通常照片会调整这个，会增加一些。还有就是清晰度的部分我也会增加一点点。饱和度的话我会就是左右调整看看要不要增加或减少。再来高亮的部分就是你最亮面的曝光，我这张我会把它拉回来。再来就是阴影，就是你整张画面比较暗部的部分要不要把它拉亮，那这张我也会拉回来一点点。再来就是色温的选择，是偏冷色调还是暖色调。我说肤色的选择，就是当你在拍人的时候会比较明显，就是偏红或偏绿。再来就是晕影，就是你的周围要不要一些暗角。颗粒的话我这张会增加一点点，因为我觉得让它有一点复古的感觉也不错。再来就是褪色的部分，让画面看起来比较不会那么重，但这张我不增加它的褪色。阴影色调就是你阴影的颜色的色调，那我今天选择一点点的蓝色，然后把它调低一点点。高亮色调就是最亮面的色调，一样可以做调高调低的动作。再来就是边框的选择，下面有很多颜色可以选，然后也可以拉大拉小，但是这张我觉得我不想要加它的边框，所以我就不加了，最后就可以储存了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会储存实际的尺寸，因为我要做另外一种编辑的动作。接下来介绍下一个软体，就是印象。那印象我觉得它非常好用，就按一下美化，然后选择你刚刚的照片。首先这也有很多滤镜可以选，你可以再加一次滤镜，这个滤镜也可以调深调浅。那我这张没有加。再来就是光晕的部分，这个光晕我觉得它做的非常的自然，你可以试试看哪一个是适合你的光晕。那我今天就选择璀璨这个，然后再把它拉大一点点。让它不要那么的聚集，然后再调淡一点点它的效果，让它更自然。那最后就是加字的动作了。那加上字体之后，整个照片会看起来更有质感。选择你要的字体放上去，然后改变一下字的内容跟颜色。那这边我打上的字通常是甜点的名字，所以我就直接打了马卡龙这个英文。
也不用去想你要搭什么，也很符合主题。那这边就是没有修过的照片，以及修过的照片的对比照，是不是看起来很有质感呢？重点回顾，那第一个我们拿到甜点，就是要仔细观察甜点的外观，来决定它的拍摄角度，还有光线的选择以及补光的技巧。摆盘配色呢，使用同色系或者是互补色。那简单有质感的小物也可以增加画面的质感。作业说明，那这堂课的作业呢，希望大家运用收到的甜点，然后来思考一下它的配色跟摆盘，使用简单的小道具跟补光的技巧，来拍出超美的甜点照，上传至作业区，跟我们一起交流跟讨论吧。大家都学会了吗？收到甜点的时候，会知道要从何下手拍出超美的甜点咯。那下个单元呢，我们将画面带到家里的餐桌，让你在家的每一餐都可以拍出美丽的佳肴。我们下堂课见咯。